彰化县议会定期会最后一天议程讨论审查县府及议员提案和临时动议案，一共29案。担任主席的彰化县副议长许元龙因为赶着要吃饭，结果开会过程不断向议员们耳提面命，要他们发言尽量简短，长话短说。审查案全部快速通过，从他敲下议事锤宣布开会到散会，只有短短22分钟，讨论速度之快，前所未见。咱五分钟尽量简单啦哈，跟大家讲朋友们。好，谢谢，我知道哈，谢谢主席哈。议员才刚站起来要讲话，当场就被会议主席彰化县副议长许元龙直接要求长话短说，原因是要吃饭。彰化县议会定期会最后一天议程讨论审查县府议员提案和临时动议案，一共29案。副议长不止耳提面命，发言时间限缩为5分钟，时间也抓得紧凑，像在赶火车。如果我们要这样议程，就送县府研究办理。赶！明明议事组人员才刚坐下没几秒钟，马上又站起来继续念提案。整个过程飞快，从副议长许元龙敲下议事锤宣布开会到散会，竟只花了短短22分钟。一楼变成大家辛苦了，散会。不少议员错愕，还没发言机会就已经散会，连让议员进行县府建言也省略，简直把议员当塑胶。真无责任啦，吃饭的钱嘛是咱阮做百姓开的钱啊。掌控议会流程，让议事不再冗长，加上决定谁能发言，本来就是主席权力，但为了吃饭，花不到半小时就结束会议，多少已经造成民众不好观感。啊，有见无？借到帽，撞不到。